到那个最好的境界，就是无障碍。就说他想学什么，他做什么都没障碍。他过去这个学校被称为就是好像那个象牙塔，或者是很高的围墙，就是因为他以前都是做选择性的比如说几岁的人才能来小学啊，几岁到中学啊，到大学啊，什么教育程度才能进去，所以他设了很多这个，什么时间来啊，什么时间学什么这些全部都叫障碍。那我们讲说这个新人类以前都认为说那个好像越年轻的都是新人类，其实那个是不同世代。真正的新人类是那个现在那么多都超过100岁的人像刚刚讲就是说，可能以后会不止到150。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还在研究很多的基因工程。我这边有参加过那个。以前那个老人的那个祭祖的，去年到过哪里？到过那个燕巢。那他是3年级生，然后我为什么把它放上来？因为我等一下要解释3年级生的可贵的地方然后他是谁？总家里。因为我一直要这个同学呢，是我们全班最年长的学生，他25年次的，已经快80岁了然后这个老师是30出头而已，这是年轻人服务老人的在这我儿子，因为我儿子比我行他读硕士班我的媳妇读博士班我现在还连个大学毕业都没有，所以我要来学习一下。觉得说学校排这些课程跟你当初你想要来的这个想法有没有符合你的想法？有。来这儿了以后和你们在一起感觉年轻了不少。大哥，你觉得说你比较进步的部分是在哪一个？进步的部分就是跟着你们学习你们尝试这种那个尝试比较丰富。说在你的人际关系里面，人际方面就是你要发展，不发展人际关系，你要去发展才可以推动。所以你礼拜1到礼拜天有就是说都有安排您的生活，每天要。对啊，每天都有。好。我这个边上课是1、3、5。1、3、5。这是礼拜1、礼拜3在那个综合大楼。礼拜5在文学大楼。说这个人类的寿命可能越来越长，那越来越长就是表示那个什么，那个我们讲说经验什么会越多，越多就是需要就越复杂，所以你只要教育可以提供给这个高龄人口，你可以提供的话，那个其他的世代的，其实它是可以涵盖在里面所以这个代间的这个方案这也是很需要我们去思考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很多比较狭隘的，就认为说那个是做祖孙什么，其实这不是祖孙，它是一种就是说我们可能在生活的经验里面是不同经验。像刚才讲的，你跟那个大陆的这个，其实从某种角度是原理同一个文化，但是因为生活隔了之后，其实很多连用语都不一样，那误解就会造成社会会有一种叫互斥，大家互相不认识，然后不了解，最后就会变成误会、意识形态的这些，可能都还是有这种现象。那这就是我们其实教育的过程，就希望大家增加这个同的东西然后这个异也不能想要把它完全都消失。所以现在很多就是说，我们利用叫多元文化多元价值。多元方案这样。以前你都没有规划这样子的一个学习，有没有什么差别？在生活上有没有什么改变？生活上面比较有规律。有规律。起码不会乱跑的。所以有一个目标。对，生活有一个目标的。那除了您规划在高师大这边学习以外，还有没有规划在怎么样的地方学习？这边都是文化中心文化中的图书馆。所以那是固定的。
那边是不是固定，是参观他们那个展览啊。